这是地球上最神秘的液体，只要身体泡进去几分钟，出来以后想要什么脸就能随意捏，分分钟变成网红脸。是大胖子也没事儿，身上的肉也能全部消除，变成窈窕淑女。这个女胖子刚变成美女，她随便抛一个媚眼，路人就被箱子砸了脚，也舍不得挪开眼。她走在大街上，回头率高达100%，美女身材曼妙，装扮时髦，比当红明星还艳丽。靠着颜值，一天刷屏社交媒体，收获千万粉丝关注。粉丝们都不知道，就在1天前，美女还是个200斤的胖妞。她之所以能母鸡变凤凰，都是靠的2瓶整容液。只要把整容液和水混合，在水里泡30分钟，就可以把自己的五官和身材变成完美无缺。然而胖妞不知道的是，整容液呢，其实是一场阴谋。下面让脖子讲讲。胖妞本来是位化妆助理，80%的工作时间，大明星阿娇都骂她：“你这肥猪也太丑了，以后给我戴上口罩上班。”胖妞被骂得无地自容。这时有男明星来了，男明星礼貌地问候工作人员。他看到胖妞紫色、棕色的眼瞳，忍不住称赞说：“你的眼睛很漂亮。”阿娇立马不乐意了：“不夸我还敢夸别人！”一个卷发棒砸在胖妞脸上，胖妞只能把气憋进肚子，躲在走廊哭泣。她化悲愤为食欲，休息时间大吃特吃，狂野的吃相被发到网上，网友留言骂她：“这人是头肥猪吧？是想吃胖了多卖几斤肉吗？”胖妞看到恶毒的谩骂，愤怒地砸了电脑。不久后，胖妞忽然收到短信，想重获新生吗？免费无副作用变美。胖妞忍不住点开链接，商品发到了家里。这种3无产品太危险，胖妞本来不敢用的，但一想到因为丑受到的嘲讽，她咬咬牙用了。离开卧室后，爸妈被她吓了一跳，她的脸瘦了3圈还不止，已经变成了瓜子脸，身子却还是胖妞的身子，只有脸变美了怎么行？胖妞戴着口罩蒙住头，到链接上的地址敲门，见到了卖家鲍文杰。鲍文杰表示，前面2瓶试用是免费的，后面的每1瓶我只收你市场价的1/10，一瓶卖1个亿。胖妞立马回家要钱，父母被这个数字吓了一跳，难道非要变美才行吗？胖妞忽然拿起刀架在脖子上说：“你们把我生得这么丑，有没有想过我有多痛苦？你女儿好不容易能翻身，这点钱都舍不得掏吗？”父母看到女儿痛苦落泪，只好掏空家底给钱了。胖妞带钱再次上门，躺进了浴缸里，变美整容立刻开始。鲍文姐对她说：“休息30分钟就好，你醒过来就会获得新生命。”转天父母回到家，看到紫发美女披着肥大的卫衣，这竟然是女儿胖妞。胖妞搂着妈妈说：“太感谢你了，妈妈，以后我一定孝敬你。”妈妈笑得很勉强，如果2亿能让女儿懂事，那钱也算没白花。然而胖妞忽然问：“근데 엄마 돈 좀 있어？” 妈妈有点懵，不是才花了2亿整容吗？怎么又要钱呢？胖妞表示：“我这次只要500万，你闺女都这么漂亮了，难道还要穿这些垃圾衣服吗？”妈妈忽然感觉那2个亿将女儿推向了深渊。胖妞拿到信用卡，挎着包包出门了。因为长相身材太完美，哪怕只披着一件廉价卫衣，所有男人还是盯着她看。她以前面对的眼神只有厌恶和嫌弃，身上的肥肉好像散发着臭味，而今天收到的目光全是惊叹和迷恋。胖妞从小到大20年，第一次有这样的经历。이런느낌이었구나，이런거였어。原来变美真的可以改变一切。胖妞来到豪华时装店，试了以前不敢穿的高跟鞋，穿了以前穿不上的衣服，甚至重新做了头发。1天时间，胖妞消费1300万，完成了从头到脚的大改造。父母被她的消费吓到了，她却毫不在乎，这只不过是一笔投资。我现在这么漂亮了，赚钱还不是分分钟的事。各种富豪邀请胖妞吃饭，胖妞眼光很挑剔，家产100亿的多看2眼，自己创业的立马 pass。至于这个小孩，看在对方是财阀公子哥的份上，胖妞勉强答应对方参加一场泳池派对。混乱激情的派对中，他穿着热辣比基尼登场，公子哥的朋友都被惊艳到了，围着他转圈圈。胖妞享受着美貌带来的恭维，感受到阶级跨越的快感。她忽然扭头看，高台上的女人竟然是阿娇。她条件反射捂住脸，然而低头一看，自己现在远比对方好看，有什么好怕的？她怒气冲冲要过去，公子哥却拦住她，想混进那个圈子不能靠脸，你得有地位才行。阿娇还要往过走，经纪人却跑过来说：“你简直是世上最美的女人，只要经过我们的包装，你一定能成为大明星。”胖妞接过名片，她决定取代阿娇的地位，获得真正的财富和地位。晚上回家后，胖妞捏着肚子上的肥肉，短短几天身材就走样了，这样怎么当明星呢？她立马准备整容液，设好30分钟倒计时，躺进浴缸，
结果迷迷糊糊睡着了。等到再次醒过来，时间早就超过了30分钟。胖妞走出浴缸一看，完美的皮肤变成松垮的肉皮，像融化的蜡烛一样往下流。胖妞大惊失色，跌进浴缸出不来了。妈妈赶紧进来救她，看到她的样子，吓得直接坐倒在地。等胖妞再次醒来，只看到爸妈骨瘦如柴的脸，她纳闷爸妈脸怎么了。妈妈虚弱地说：“你融化的肉太多了，爸妈尽力割了身上的肉，也填不满你的身体。”胖妞走到镜子前一看，吓得大惊失色，皮肤皱皱巴巴，像僵尸一样，2亿买的美貌没了。现在能救她的只有鲍文姐。鲍文姐伸手要钱，胖妞掏出家里仅剩的积蓄。鲍文姐嗤笑一声：“就这么点钱，1瓶整容液都买不起，更别说还得给你找肉了。”胖妞跪下拽着鲍文姐的手：“잠깐만요，이러지마세요。”鲍文姐却嫌弃她脏，一把把她推倒了。胖妞又跪着爬过去：“언니제발요시키는건뭐든지할게요。”鲍文姐忽然脱下鞋，把脚伸到胖妞面前问：“我让你舔我的脚，你也愿意吗？”胖妞无力地低下脑袋，她知道鲍文姐在践踏她的尊严，但如果能再次变美，就能找回尊严和财富。胖妞终于爬向那只脚，伸出了舌头。鲍文姐却把脚收回去，一脸鄙视地说：“看来你真的豁出去了，跟我来吧。”30分钟后，胖妞的脸蛋又回来了，她高兴地坐起来，却发现身体还是干湿，只有手和脸蛋恢复了。她质问鲍文姐：“我的身体怎么回事？不是说好先帮我做好的吗？”鲍文姐表示：“谁跟你说好了？你带的钱只够做这些。”胖妞再次跪下，抱着鲍文姐的脚祈求帮助。鲍文姐更嫌弃了：“我看你可怜才帮你一次，你立马就跪上瘾了吗？就不该让你这种肥猪尝到甜头。”听到肥猪2个字，数年积攒的屈辱彻底爆发了。胖妞的眼神变得冷漠。나돼지아니야사람이야。胖妞冲向鲍文姐，2人顿时扭打在一起。胖妞先咬胳膊，再把人扑倒，最后死死掐住鲍文姐的脖子。鲍文姐领了盒饭。胖妞很快变得光鲜亮丽，她顺利成为明星，拍摄了电视广告，很快成为流量超新星，彻底取代了阿娇的地位。经纪人给她安排了数不清的活动，胖妞却对赚钱没了兴趣。她想知道阿娇去哪了。经纪人皱起眉头，随意解释了句失踪了。变美后的生活很空虚，胖妞越来越烦躁。店员色眯眯偷拍时，她不再感觉兴奋和满足，反倒感觉很恶心，于是摔了偷拍者的手机。她滥用变美的特权，终于获得一些满足感。转天，胖妞去健身房，忽然看到了男明星，曾经夸她眼睛好看的那位。胖妞热情地打招呼，对方却没认出自己。等到一起吃饭时，男明星忽然凑近胖妞，盯着她的眼睛看了半天，然后笑着说：“眼睛果然好看啊。”胖妞被夸得心花怒放，一脸娇羞地捂着脸。2人很快擦出火花，经常在一起吃饭。某天，男明星送胖妞回家，胖妞离开时，终于忍不住转头问：“你有女朋友吗？”男明星微微一笑，2人建立了恋爱关系。这天，胖妞和男明星约会，公园的灯忽然齐刷刷亮了。男明星抱着她告白：“以后这一辈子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”说完就掏出了钻戒，给胖妞戴在手上。2人决定迈出最后一步。男明星请胖妞去家里做客，胖妞好奇地打量着豪宅，随手拿起全家福。全家福上没有男明星，有漂亮的姐姐、漂亮的妈妈以及丑陋的二姐。男明星解释说：“别看二姐长得不好看，但她才是真正的天使，是我最亲近的家人。”胖妞忍不住露出微笑，男友不是只看颜值的肤浅男人。男明星说完做饭去了。胖妞走进书房参观，扭头看到桌上摆着礼盒，打开一看，竟然是4瓶整容液。这种东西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胖妞立刻警觉了，她拉开抽屉检查，竟然看到许多女孩的身份证，其中有一张赫然是失踪很久的阿娇。烛光晚餐很快开始，男明星温柔地喂她，胖妞却不敢吃了。她提出去一趟卫生间，准备偷偷离开这里，门却被锁住了。男明星突然出现在身后，冷漠地提醒她，卫生间在右手边。胖妞躲进卫生间，立马反锁了房门。只见昏暗的卫生间内，浴缸一片狼藉，角落堆着刑具和整容液，墙上贴着失踪女孩的照片。胖妞吓坏了，忽然看到电视在放视频，竟然是她接受采访的片段，而她整容之前的样子也贴在墙上。原来她早就被盯上了。男明星此时忽然出现，亮出了手上的针管，一步步把她逼进墙角。男明星摸着她的脸问：“你不爱我了吗？我一直都爱着你的眼睛啊。”说完就把针管扎向胖妞。等到再次醒来后，胖妞被铁链吊着，身下就是一缸整容液。她看到男明星正在化妆，甚至戴上了假发，随后自恋的自拍。听完男明星解释，胖妞才明白了，男明星就是照片上的二姐。她本来是女人，是家里最聪明的孩子，
可所有人都因为丑忽略她。从那时起，她对变美产生病态的追求，用整容液变美后也不满足，非要成为世界上最美的女人。于是假扮成男人谋害美女，把美女身上最美的器官用整容液收集在自己身上。男明星忽然撩起裤子，大腿上竟然是阿娇的脸。他痴迷地说：“阿娇的鼻子又挺又翘，实在是太完美了，必须配一双完美的眼睛才行。”胖妞拼命挣扎，却挣不开铁链，眼睁睁看着那柄刀扎向眼睛。胖妞领了盒饭，男明星的狩猎还没结束，他还想要最鲜艳饱满的嘴唇。于是经纪人再次出场，为美女递上名片说：“你简直是世上最美的女人，只要经过我们的包装，你一定能成为大明星。”美女笑着同意了，同意和经纪人合影。照片转眼发到男明星手上，男明星看着那双红唇，笑得更开心了。胖妞的眼睛已经被移植到腿上，男明星涂了一点眼影，胖妞成了他身体的一部分。他深情地对胖妞说：“我爱你们。”然而整容液的故事仍在继续着。本片完。本片叫奇奇怪怪整容液。本期问题：大家愿意花钱整容吗？选择愿意的扣31，选择不愿意的扣32。如果现实中有这种整容液，不乐觉得商家一定能赚大钱，但整容液呢，不要有什么副作用。本片告诉大家，追求美貌要适可而止，不能走入极端。本片好看，推荐去看原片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了，记得给不乐点赞，还有关注和订阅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